这几个摄像头不出图像，因为是我装的嘛，然后很快就修好了，但是最终不知道啥坏了，一块看看吧。这几个摄像头接在同一个交换机上，然后通过光纤收发器传输到监控室。我以为是光纤收发器这个电源或者是交换机电源坏了。我来一看呢，都正常啊。收发器只有2个灯，你看2个灯它不是不亮，是微亮。这是监控室啊，打开机柜看一下这边收发器这个灯什么状态。17-1就是这个收发器，这几个摄像头是接在这个收发器上啊。你看中间的2个闪的灯和其他比的话，闪的速度就慢一些啊。你看其他闪的快，这个就闪的慢，就这点区别，其他没啥区别。我现在是17-1和旁边的18-1这2个光纤呢，就是兑换一下，我确定一下是不是收发器问题，还是光纤过来的就没信号。兑换之后呢，看一下，仍然是变成18-1，就是还是以前这个收发器，你看闪的灯慢，但17-1这边插到这边的话，人家灯闪正常。你看没有图像的已经出图像了，那就说明有可能是收发器问题。下一步咱们更换收发器试试。现在10把好了，都这样，接换了，给它转了，先给它转，使劲转啊，给晃了也转了，接不转，只踩它，它这样啊，然后手能给直接拧掉。给它转开。好，你试试粘螺丝，看一下波长1550纳米，这个不能换错啊，不能换成1310，那就不行。我这儿有啊，找一个1550的，直接把这个上去。更换很简单啊，就是把换下来的上面有2个螺丝拆掉，要它那个支架呢，通过2个螺丝固定的，把这个支架拆掉，装到咱们这个需要换上去的这个收发器上就 OK 了啊。支架只是一个固定的作用。这个机架式光纤收发器相当于集中供电啊，咱们单个用的话，相当于这个单独供电，这样的话就是好看一些，没啥区别。直接把换好的插进去，然后把光纤和网线插上去，咱们试一下。再看一下中间这2个灯闪的速度就和其他一样啊，闪的比较快了。看图像都出来了啊。我桌子上比较乱啊，你看我把这个换下来的这样装上去，我想研究一下它到底什么问题。你看这个几个摄像头，这工程宝这能出来啊？这就正常了。你看观看，你看正常了。这是第2天，我又来前端交换机这个弱电箱这儿了。昨天出故障的时候不是有2个指示灯闪烁比较弱吗？我看现在是正常了，我看它指示灯是什么状态啊？看还是这样啊，这还是那2个灯闪的比较弱，就是和其他比起来弱一些。看来这是正常情况。这个几个灯都代表什么？大家可以在我后台搜索收发器，就能搜到这个视频啊。上面给大家讲的很清楚，有兴趣的可以去翻一下那个视频。现在又来到监控室了，我把这个换下来的收发器我准备再装上确认一下啊。直接告诉大家结果吧，装上去之后呢，一切正常。那你说什么坏了呢？应该是这个收发器多少有点问题。昨天的时候应该处于死机状态，我把它拔掉，你看拿到办公室它又正常了嘛，相当于断电，然后重启一下它又正常了。假如昨天我把整个机柜断电，然后再重启，应该是能解决问题啊。那话又说回来了，别的收发器都正常，为啥它死机呢？看来这个收发器多少还是有点问题。看灯正常，然后再看一下画面都出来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，拜拜。